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南韩团体 EXO 的歌曲 Power 成为南韩首支入选杜拜喷泉 The Dubai Fountain 的表演音乐，除了成员 D.O.因尚有其他日程未能出席，其他七名成员接受邀出席当地记者会，亲自观赏 Power 与杜拜的首秀。综合媒体报道，南韩航团 EXO 出道近六年，在全球享有高人气，近日他们又达成一项新成就，九月推出的后续专辑 The War The Power of Music 主打歌 Power 被选为杜拜喷泉的表演音乐，这是首支入选的南韩歌曲，从一月开始会与华丽的水舞搭配演出。杜拜喷泉是世界第一大音乐喷泉，位处于杜拜湖湖面哈利法塔附近，长度达275公尺，水柱最高可达140至150米，视觉效果非常壮观，造价约2.18亿美元，约64亿新台币。从2009年3月开始使用至今，搭配过许多表演音乐，西洋女歌手 Adele 的歌曲 Skyfall， 华语歌神张学友的吻别等，都曾被选为喷泉配乐。